美国电子组合 LMFAO 的成员 Redfoo 日前首度来香港，在亚洲博览馆度开 show。 Redfoo 一出场就演唱成名作 Sorry for Party Rocking， 全场的粉丝观众一听到即时嗨爆。而去到唱 Champagne Showers 的时候，他还向观众大洒香槟添啊，劲歌热舞还加埋酒添，气氛当然好好啦。而直至去到大热作品 Sexy and I Know It 的时候，直情是掀起全晚的高潮啊。